把它中断掉，红色键，然后跳开就好，再按一次。那我们现在就直接对刀。好有了，上到我现在就完成，好，然后把对刀块放在刀子上面。基本上它是任意位置都可以对。哦，找碰到一下对，然后按压拖线，这个对刀块。要把对刀块收起来。好，加工速度一样，先帮我改一点点，先读出档案，然后先读出档案，这个速度倍率改一点。好像蛮下面的。有没有调过25.04？现在要改0.5，对不对？对，速度小的话应该是OK。liter。对。然后就直接打。调多那才会自动调。没有反应哎。啊？可能要问主任哦。对。他今天在 OK。对。好。应该是的。这样吗？这样可以吗 ？OK， 好，那我们就开始直接按 OK 吗？这个。好。0.5，把它往上加，再加5。应该是没偏吧？比较宽一点。应该是没变，看着。就是我没有做脸颊比较宽，其他都没有做那个。我刚才自己看也觉得有点怪怪的。脸看起来就蛮顺的，脸太宽了。我们还有做倒角，或者修掉就比较慢，因为你刚才说，我想到你刚才说倒角要圆角的能够做那个倒角。他就说要那个，我的第一还是圆角才能够做那个图的那种倒角，这个修不出来。这个可以修，只是比较没那么好看，有点像梯形的感觉。对。档案书有惊叹号，基本上出去都有问题。档案有惊叹号，因为我们第一次做倒角做的，它的惊叹号就跑出来了，后来又调整一下。
就是在软体它会秀出就如果那就会有问题，或者你的材料比较薄，那你的 model 比较厚，那就会出现。就它只要有进，它基本上就比较对，不要做。应该可以再快，应该在歪的角。像这个在国外的售价是7000块美金，大概20出吧，大概是这个价，以这个尺寸啊，所以更小进来的会有税。